跟小婉打招呼是吗？咱就说啊，跟小婉的朋友们打招呼。我先来给你打个样吧，要不？哎呀，Hello 啊，小婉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龚俊啊。哎，没想到吧，这么快又见面了。关注小婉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楚曦。咱们今天就玩个开心，玩个尽兴。冬瓜、西瓜、哈密瓜。冬瓜、西瓜、哈密瓜。你是我的小傻瓜。你是我的小傻瓜。珍珠、烧猪、奶油猪。好好听啊，这个。珍珠、烧猪、奶油猪、奶油猪。敢给你买的 iPhone 五，你就要五 S。你是我的 BB 猪。你是我的 BB 猪。晴天、阴天、下雨天。晴天、一天、下雨天。以后是爱你的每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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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。感觉我不太认识粤语，说不出来哪里对的样子，但是又好像哎，还有点跳。我感觉我说出来泰语的感觉。他说的很好听。问也很好听，我说的很动听。以后是爱你的某一天，我们合作下应该是很有默契的，特别有默契，我们太快了拍戏。好，先来玩一个小游戏，叫做默契的小挑战。这 flag， 你这跟拍戏都不知道哎。这个，啊，给你本人一个机会。我天，这还挺难找，我真是认不出来。确定吗，主席？确定。我真是认不出来、啊、拍了多少天戏了、哎、是这个吧，四个多月，那可不是白拍的。是的，哎，对，答对了，咱就说啊，对，咱就说他的唇峰非常有棱角。哦，是的，哦，因为太快，直接咣一个撞到门上，这全裂了，这是缝了十多针、啊、刚刚大概楚曦就是两秒就猜出来了。看眼睛啊，一二、哎呦天哪。这个你猜的是这个吗？啊，不是啊，不是这个，就是这个啊，这个对，又一。咱就说只需要0.1秒。你用了大概十几秒、啊、你哎我天，这都哎这都是我合作过的。对啊，这个默契度差不多也就是这样子吧。想想点红包就行了。红包没关系啊，徐总啊，徐总，这真的好大方呀！是200上限吗？是成年人该看的吻戏。那我们就是成年人啊！我看过这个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咱们演的就是非常的有层次感。有些层次，中跳中跳后跳。很欲啊，很欲。我真的很想听你这句话。我演徐思念江湖吧。我天，我心动还要想逃避。小鸟一人点，小鸟一人一点，稍微小鸟一人一点。那怎么一闻你头发迷人的香气、嗯、行，跳吧跳吧跳吧。咱们要睡了啊、哎、我的妈呀，真的很想亲你，真的很想亲你。厂里的狗还没喂呢，我得先走。回来什么？你还挺有那感觉啊。对，你可以演一个女霸总，我觉得啊。再有机会合作的话，就可以有这样。要回去奶狗。什么？让我演一个小奶狗？不可以。我得先走了。爸，他俩竟然一块跳舞。不是你哇，我也哇。导演好的一点呢，是让我跳完舞之后再表白，不是说在跳的过程中表白。如果跳的时候表白的话，那我就得狠狠踩你的脚了。Sorry， 主席是之前没看过他的唱跳，有听过他的唱了，他每天在现场都会激情演唱。你这笑什么意思？那些音乐人的细胞在身上。是的，我还是挺有天赋的、嗯，非常爱唱。对方的一个唱跳打多少分？100分。看你了啊，你怎么打？他已经先给到这儿了，我现在给你，我就先给了再说。嗯，101分，哇，是比我厉害。满分不会是1000分吧？让小婉给大家表演一个，备准备。咱俩唱功不是有一拼吗？我天，我忘了，差点啊！你太吓人了，我天！你上歌，我天！回头让
《厨子》也听听我唱的，就是好。哎呦我天！你不要再耸肩了，人要钱我俩，我俩要命。红了嘛，也会有很多的红毯呀。哎呦，主打的就是一个身材好。主打的就是一个身材好，脸好，自信放光芒。一走发现，哎，前面那个和我撞衫了。撞衫了？撞衫谁怕谁呀？啊？谁撞谁尴尬？我紧张死了，因为前面走的车碎，我天。哇哦！哦，这个还行，这个是后面走的。哇哦！哎呀！哎呀哎呀！好美啊！我天！啊，好自信，落落大方。哎，我俩在干嘛？他好牛的，他活动都是自己做，同时带个镜子，他就自己在那儿捯饬啊。想不想我帮你做一下？省了一笔妆造费啊。不一定啊，除夕可能更贵呢。免费哦，免费啊，化妆师要失业了。教过就一秒直角肩吗？什么叫一秒直角肩？眼睛稍微有一点点往斜的角度，你就往上提，然后往后压，然后再往下压。什么？看他，看他变成，就是你一定要有一个感觉，啊，其实你就能控制。男生就挺一点就行了。对你收腹挺胸，天生直角肩。这我接不上了啊！这我画回去。前面人去看花花，我天，去成都了，我看到了，好乖的，啊、花花很难看的。走出来了，然后还吐了舌头，我还拍到了，就非常非常幸运。每天洗澡的时候就在刷熊猫，洗澡的时候怎么刷呀？因为我就垫两张纸在那个台子上，然后就放在那就开始刷熊猫，边洗家有方便。熊猫模仿很火的一个动物，我一直以为念妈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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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眼睛要睁大。哎，它还挺可爱，这是同一个品种还同一只啊？都是猫，但不是同一只。小猴要努力变强，小虎牙要露出来，击毙你啊！击毙你！快乐时光总是很短暂啊！谢谢大家来到我们这个小碗小碗本碗的这个啊这个房间，记得这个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收藏啊！谢谢大家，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逆风，然后多多支持龚俊和钟楚曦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跟你聊天是最 chill 的，你聊天就是最愉快的。冬瓜、西瓜、哈密瓜，冬瓜、西瓜、哈密瓜，你是我的小傻瓜，你是我的小傻瓜，珍珠、烧猪、奶油猪，珍珠、烧猪、奶油猪，哎，还挺像啊。你是我的 BB 猪，你是我的 BB 猪，晴天阴天下雨天，晴天雨天下雨天，以后是爱你的每一天，以后是爱你，以后是爱你的每一天，每一天。